说用吗？你欺负人家没看过《屌丝留学记》第一季啊？我就没看过。哎，你好，你好，我叫赛克，我帮你拿点东西吧。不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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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叫我 Jerry 就好了。啊，这 Jerry， 我帮你拿啊。哎，就两箱子你都拎不动，你是不是哪？我了个去！哎，太吓人了吧！啊，丢人，丢死人了！本节目由一直叫做奥牛尼的草泥马冠名赞助播出。喂，哎，老板，哎，你洗的车，很快，很快就洗完，我一定给你送回来啊。呵呵，你好，吃光头，欢迎您。哎，同学，请问您找哪位？哦，我找玛莎拉蒂老师。啊，这是给你们的感谢信。谢谢。马老师，我终于从语言学校毕业了。真的 ？Congratulations！ 你这语言学校读了两年的语言，真是不容易。总麻烦你们哈，帮我申请各种语言学校，说起来还真的不太好意思。嗨，没事儿，这是我们应该做的。虽然不好意思，但是还是得麻烦你。我要转学。转学？嗯，这一点也不麻烦，小 case。你还记得我们的口号吗 ？Just do it。马老师，你可别答应的这么快，我对我未来的学校可有很多要求的。你放心好了，只有你想不到，没有我们做不到的。我对我们学习要求必须是讲课听得懂，考试不挂科，这个环境必须得清新优雅，周末活动多，食堂必须要有麻辣烫，回家有校车，老师跟你一样，校长不能太猥琐，这些要求你办得到吗？这些呀 ，so easy，just do it。我还有一个严肃的问题，你说，这个问题必须得解决，要离这个地址越近越好。这儿啊？啊，没问题，这附近可以。要不，看看这个学校吧，我觉得这个包你满意。哎，不不，我还有个小小的要求。你说，这个学校必须要有大波妹。我就是这学校毕业的。我叫鸡，是来租房子的，思密达。鸡，空的母的。是鸡，长腿时代的那个鸡。叽叽叽叽叽，嘿嘿嘿嘿嘿，叽叽叽叽叽，嘿嘿嘿嘿嘿。哎，我们是不是在哪儿见过呀？你这种搭讪方式，也太老套了吧！别理这人妖，我是来租房的，我很有诚意。我管你们是人妖还是妖人，租房广告是还没撤，但是我们客厅还没有租出去。你们谁呀？啊，我客厅就给我了，我叫涛涛，以后我们就是好室友了。我看你也挺有钱的。现在房子太紧张了，客厅就客厅吧，我也可以。哎，等等，是我先来的。租给我，我优点可多了，凌波微步。我会做饭，哼，饭糊了。我爱清洁，你脸也不脏。哎，我会缝内裤，哼，穿上衣服再出来耍流氓吧。我会吹箫，在澳洲像你这么吹，快把车招来了。我洗澡快，这他妈也行。但凡啊，你觉得我不是一个好室友，那都是因为
不够了解我。我他妈要了解你，我就打死你了。你会的还挺多哈。嗯，不要逼我。嗯，我要放澳洲租房大招。先付半年租金。嘿，太好了，决定是你了，皮卡丘。哎呀，我好不容易找到一个可心的房子，就这么被你给抢了。嗯哼，看外面的车了没？也就是有钱人，不就是半年房租吗？也给得起。爷今天就是耍贱了，爷今天就是做了土匪，怎么了？咬我、啊！你以为在澳洲租房子只有一个大招吗？我也有大招！我怀孕了！我现在承认，我们见过还来得及吗？谁见过你啊？真是的！来。啊！哎呀！先去把孩子生了吧。花冠，你不是吃过饭了吗？你怎么还切苹果？你懂啥呀？在我们澳洲有句英文说的好 ，One apple a day, doctor goes away， 懂吗？什么玩意儿？哎，涛哥，外面那豪车是你的呀？必须的，爷是有钱的儿子。哎呀，土豪。咱们做朋友吧，土豪啊，人人天天都这么叫我，习惯了。其实我跟你讲，涛哥，我一直想要个肾六，你看我现在是啥破玩意儿啊？整个屌丝样的，你就用你那个 F5 吧，真的。整一个呗。整一个。嗯，来个六呗。整一个。六 Plus。手机拿过来。哎。见证土豪的时刻给你到来了啊！看好了啊！啊。看好了。我给你加油啊！加油啊！来了啊！一二三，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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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涛哥，我也去，我也去。哎呀，我都不好意思了。我要喝。哟呵。嗯。这车真好。啊，他皮座椅。咱们这是去哪儿啊？干啥去？天窗。哼。那必须的。不知道干什么，你直接上车。咱们去超市买点菜。我这不是没事儿吗？这还没开学，我跟你们一路吧。嗯，那好吧。哎，更好发展一下我们的室友情谊呀、啊。真是的，你说咱们都住了四个人了，这田猛他还把客厅租出去，简直丧心病狂。来个土豪室友，我觉得我们一定会幸福的哦。嗯哼，死汉你。我说啊，这离家最近的超市在哪儿啊？其实我也刚搬来，不知道啊。不过这墨尔本超市遍地，哎呀，你就往前直开吧。那个，你要是看见那个 Coles 啦、Woolworths 啦，你就靠边停吧，你直开就行了，别拐弯啊。开了半天，我一个超市都没看到。哎，你这方法靠不靠谱？靠谱吧，哎，再开会儿，别拐弯啊！我都看到牛了。什么玩意儿？这什么地方？这什么地啊？这儿啊，这是。还是什么？哎呀，别事儿。哎呀妈！到地儿了？到地里了。啊？哎，不是，我说你怎么开车的呀？这到哪儿了呀？我要知道怎么进来，我就一定能开出去。啊！哎，对了，涛哥，车里不还有导航吗？对呀，用导航。导航不会用。那不用手机吗？手机也可以导啊。手机没信号啊。涛哥，这车到底是不是你的？这导航咋还不会用呢？这车怎么不是我的？我很有钱，我天天扶老奶奶过马路，我赌钱永远赌的是国足。我就包养我们家自从老公。哎呀妈！
我们哪有钱？哎，不对不对，怎么突然炫耀富了？我们现在需要解决的问题是，这荒郊野岭，我们怎么回去啊？嘿嘿，你看他那个动作，像不像在做时代的召唤？哎，别贫了，说正经的呢。怎么办呀、啊？手机也没信号，我们再往前走点吧。开，再开是布里斯班了。你又中二病了。哎，那是不是有个人？啊、哦，我去问问路。Excuse me, sir. Yeah. How are you today? Don't ask me how I am. I know you don't care. Just ask what you want. All right. So, we're getting lost. In the way to the supermarket. Do you know the way how we get back to the city? Oh, yeah. You go down that road, then you turn right, and then go for 1 kilometer, and the city is just there. All right. So, I'm sorry, sir. Could you...Please explain more specific. Of course. No. What? Guess what? What? I'm lost too. 啊！蜘蛛，好个蜘蛛！哎妈呀，这那是……哎，我操，好大一只啊！在哪儿了？在哪儿？什么玩意儿？哎呦！早就听说澳洲蜘蛛大，原来这么大个儿，彪啊 ！Johnny，Johnny，my Johnny，Johnny，no，Johnny，my friend。Oh my God，I'm sorry，I'm sorry，I'm just joking. It's not my friend. 自打我来了澳洲啊，就总搁这荒山呐、啊。野岭迷路，你说这啥命呢我呀 ？Seriously, you really don't know the way? You're local. Actually, I do. It's just along the road, and then you'll reach the city. Really? Yeah, really. But it's Adelaide City. You guys need a sense of humor. Come on. 这些笑话我也是醉了，醉了。You can speak Chinese? Huh? No, I just imitate you. 都不开心。Life, it's like a mountain. Sometimes up, and sometimes down. But there is always ways to overcome. 嗯，有道理。We need to go to the beach. Beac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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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For what? Get some sun, have some swim, lighten up our lives. 啊！没儿子的戏，戏。Where?We in Australia, everywhere. 哎，啊，可是我没有带泳衣，我还买了比基尼。比基尼？去海边买双拖鞋就行了嘛，不用什么衣服。哎呀，我操！今天忘了画我的八块腹肌了。咱就在那个海滩上啊，捡那个海带哈，小伙一顿。哎，老手。Let's go, let's go. Yeah, yeah, yeah. Yeah, see how it makes me happy to see you happy. Oh yeah, let's go. 哎，等一下，我们。我忘了，走走走。我们家小柔啊，可以说得上是世界上最美丽的女人。嗯，浓妆淡抹总相宜，说的就是她。她的脸。小巧玲珑，她的腿修长有力，她的胸36D，浑身上下充满了小女孩的天真，又充满了诱惑。充满了诱惑？嗯，那要是充不满呢？胭脂换来，呵呵，跟拜拜。屌丝，不要徘徊。拼不了爹的时候，比比心态。只能跑的时候，不要 fly。一步一步，咱们慢慢来。超群做路爱，屌丝在海外。你是高富帅，屌丝站起来。不是富二代，不是官二代。拼爹的时代，阿 Q 的口袋。安心用尘，飞天在。
Do your best and have a try. 不是幸福，放纵期待，等你过去，春暖花开。为了梦想漂洋过海，屌丝也有屌丝的精彩。不是幸福，总有期待，等你过去，春暖花开。为了梦想漂洋过海，屌丝也有屌丝的精彩。屌丝心里总有期待，等待过去春暖花开。为了梦想漂洋过海，屌丝也有屌丝的精彩。屌丝心里总有期待，等待过去春暖花开。为了梦想漂洋过海，屌丝也有屌丝的精彩。